神舟20号疑似被太空碎片撞击，如今已经2天没有新的消息，看来确实是有所损伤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真被撞坏了，我们该怎么修？毕竟那可是在距离地面400公里的轨道上，没有维修厂，没有吊车，甚至连一颗螺丝钉都得小心飘走。然而中国航天人早就考虑到了这种情况，我们的天宫不仅能助人，能实验，能拍地球大片，还能自己修自己。太空其实并不空，地球轨道上漂浮着超过1亿个碎片，它们来自近几十年来的卫星残骸、火箭壳体、爆炸碎屑，它们的速度高达每秒7至10公里，这比子弹还快10倍。哪怕是几毫米大小的金属颗粒，也足以在空间站外壳上打出一个弹孔。因此，航天器被撞击早就在中国航天团队的考虑范围内，所以中国航天对此从设计阶段就早有准备。我们天宫空间站的外壁可不是一层铝壳，而是一种类似惠普尔防护层的多层结构。它的原理有点像防弹背心，外层负责把飞来的碎片击碎、气化，内层隔板吸收冲击波，主舱壁承受的是已经大幅减弱的能量。这种设计能抵御直径1厘米以下的碎片撞击，对于更大的碎片则靠轨道规避。天宫空间站配有推进系统，可以灵活变轨，让危险从正面冲突变成擦肩而过。但万一真撞上了，比如神舟20号这次的情况，那维修就要启动了。中国空间站具备了多种层级的维修手段，从自动诊断、远程调度到航天员舱外修复，形成了一整套完整体系。第一步，自动检测定位。飞船被撞后，地面控制中心会根据姿态变化、温度波动、气体压力等参数判断是否受损。若有泄漏、气体异常或电力波动，系统会自动报警。此时，空间站上的传感器能精确定位撞击点，甚至判断损伤深度。第二步，隔离与封舱。若损伤区域危及气密舱，航天员会立即关闭舱门，隔离受损模块。天宫空间站采用分舱设计，每个舱段都有独立的生命维持系统，哪怕某个舱受伤，其他部分依然能维持正常运行。第三步，航天员外出修复，这才是最危险也最重要的环节。中国航天员早已多次完成舱外维修作业，手握中国造的机械臂加工具包，可以像地面维修工那样在太空补洞和更换配件。如果撞击点在外壁，航天员会用特制的太空补片封堵裂口，这种补片由高强度复合材料制成，能在真空环境下粘合金属表面，像创可贴一样密封受损区域。若是设备故障，比如通信天线、电缆、传感器等受损，航天员则会使用舱外机械臂配合修复。中国的梦天实验舱上装有灵活的机械臂系统，能在空间站外部像章鱼一样伸展，辅助航天员精确操作。当然，也不是所有问题都需要人出舱，很多维修任务可以通过地面远程操控完成。工程师会通过遥控指令，让机械臂或小型维修机器人执行检测、喷涂、修复任务。这些太空机械工能在数小时内完成一次高危区域的检查，无需让航天员冒险。最让人放心的是中国航天独有的发1备1机制。神舟20号执行任务，神舟21号就在轨待命，而神舟22号则已在地面整装待发。一旦20号受损严重，21号可以直接执行撤离任务，带航天员安全返回。若21号无法执行任务，地面能在最短时间内发射22号实施救援。这种3层防护体系让中国航天员在太空中的安全保障远超国际平均水平。美国前段时间就会滞留国际空间站的宇航员用了大半年，而中国会让全世界见识到中国的救援速度。事实上，太空修飞船将成为人类航天的必修课。国际空间站已经执行过多次舱外修复，美国宇航员甚至在轨更换电池修望远镜，而中国也正在加速构建自己的在轨维修体系。未来，中国空间站将配备专用维修机器人、可回收的备用舱段和自动焊补设备。随着人工智能与机械臂技术的进步，空间维修将从救急手段变成标准作业。神舟20号疑似被撞击的消息，让许多人第一次直观感受到太空的危险。但从另一个角度看，这次事件更像是一场实战演练，让全世界看看，中国不但能够建立起自己的空间站，也能充分保证航天员的安全，还能从容应对飞船损坏的意外情况，并且冷静维修，这就是中国的实力。